对不起，哇，这个也太好看了，哇，你看那边的海，哇，还有这样的船，这船也太大了吧，哇，怎么会有这么大的船？ 你在看什么呢？好美啊！什么好美啊？船在那儿呢。我跟你说啊，那个房间在最顶层最上面。别聊了，等会儿。对对，别聊了，别聊了，快点！好，快点。没事，你放心，全部安排好了。就说你。快点啊，来不及了。哦。 我先去办一下手续，等我一下。好。你对不起，你是哪个区的服务员啊？你走路不看路啊？对不起，我不是。你不是什么呀？赶紧帮我捡呢，客人都在呢。啊。 啊，好。弄脏了客人的衣服不道歉，还让人家收拾，你是哪里培训出来的？哦，您是客人是吧？对不起，对不起，我刚才认错了，不好意思啊，对不起。没关系。对不起啊，对不起。谢谢你，没事，谢谢。 你快去把衣服换下来吧，这里弄到酱汁，估计很难洗掉了。是啊，都怪我太不小心了。这样就看不到了。谢谢你啊，没关系。谢谢，没事。拜拜，拜拜。干什么呢？都办好了。 走吧，嗯。喜欢吗？嗯。真想就这么一直圈着。你已经圈住了呀。哎呀，想想在伦敦希斯罗机场。 你放了5次鸽子，英雄广场3次，莫斯科，这样扯平了吧？嗯，一个你就想扯平了？你放了我11次鸽子呢，我王希怡，嗯，可不是好哄的哦。嗯，好了，这次旅行我会好好补偿你的，但是在那之前。 你能不能先少个饭吃啊？为了早上的audition，我都饿得前胸贴后背了呀。那你等我一下。嗯。等我一下啊，很快。嗯。唉，幸好洗掉，不然不是只穿了一次就丢掉，也太可惜了。加油，陈开心，只要勇敢一点点。 幸福就是你的，古驰呢？你得赶快去找他了。原来，他住在对面。 So I'm happy to prove your marriage, and this will be also the honor of our beautiful ship, Costa Venezia. Captain, thanks for your support. The lady wearing this ring is my marriage partner. Wow, so is your marriage already? I believe you will bring us a very sincere and romantic night. I will let everyone hear my heart. Good luck then. Buona fortuna. Thanks. 我见到你的第一天。
就想娶你。我不会再阻止你跳舞，也不会再干涉你的生活，也不会逼你给我生孩子。如果你有同样的想法，那我们就……那我们就……我接着，快帮我捡一下！对不起，不行，不是我说你踢什么呀？这儿，快！哎，这儿！你小心点，别掉下去了！你快拉我一把！哎，你上来吧，我来。你拉我一把，我马上就够到了。我来。我马上就够到了，快点！你快点！这可是你的结婚戒指。怎么那么爱多管闲事啊？我来吧。哎，我来，再放一点。真的以为你跳到水里面，你就把戒指捞上来吗？失而复得，是个好兆头。给你，希望你和你女朋友求婚成功。大老太，谢。你住这儿。原来刚才那个漂亮的仙女姐姐，就是她要求婚的人，眼光还是不错的嘛，大长腿嘛。安娜，安娜。才用了半年，千万别坏了呀。